竞选盟促请反贪会停止骚扰拉菲兹的前助理蔡正深，更不要沦为政治工具。但是首相安华批评竞选盟的言论不干净且不公平。看时事，聊局势，欢迎来到时事局内人。安华今天出席活动，被问到的时候就说，在调查报告出炉之前，竞选盟就做出指控是不公平的。他认为竞选盟做出不干净的言论，还没有看到报告就已经按照政治喜好做指控。安华也透露，预计今天会收到阿山巴基超额持股的调查报告。Dia nak buat tuduhan, tengoklah laporan dulu, ya, bagi jawapan. Kalau tidak, kalau pakai sergah begitu saja, saya tidak pertahankan. Tapi saya kata kita dah buat jatuh kuasa. Saya percaya kepada peguam negara. 反贪会前天发布通缉文告，寻求公众协助寻找前经济部长拉菲兹的前助理蔡正深，以调查政府和一家外国公司11亿令吉的协议。蔡正深之后发文告，强调自己清白无辜，还批评当局抹黑他是逃犯。反贪会通缉蔡正深后，多名行动党和公正党领袖出面力挺。竞选盟昨天就强烈谴责反贪会针对蔡正深的公开追查行动，指控反贪会已经偏离打击贪污的使命，沦为政治恐吓工具。竞选盟批评反贪会公开蔡正深年迈父母的住址，是制度性人肉搜索的羞辱行为，并进一步批评政府以国家利益为由针对政治人物助理和记者，却回避内部高层涉及的企业黑帮和阿占巴基持股等争议，是对改革精神的背叛。竞选盟提出4项改革诉求，包括要求阿占立即辞职，改革反贪会主席的任命程序，停止骚扰蔡正深和媒体，以及设立独立小组调查企业黑帮等指控。另一边厢，拉菲兹再次出面声援蔡正深，指控反贪会正在编造一个像韩剧情节的虚构故事来抹黑蔡正深，目的是为了打击他本人。拉菲兹讥讽反贪会试图把蔡正深描绘成著名间谍电影角色 James Bond， 厉害到足以误导包括首相安华在内的整个政府，让他成为涉及挪用11亿令吉丑闻的关键人物。他质疑，如果蔡正深真的像反贪会所描述的那样狡猾且涉及挪用巨款，为什么当局到现在都无法追踪任何被挪用的赃款？ Tidak seperti Jolo yang harta dan wang seleweng dikesan di parti-parti mewah, akaun sulit, kondominium mewah di London, di New York, kapal layar mewah. Setakat ini, satu-satunya harta James Chai yang berjaya dikesan ialah sebuah Proton Persona model tahun 2020. Macam mana dia boleh sembunyikan 1.1 bilion ini sampai tak dapat dikesan langsung?反贪会如今争议重重，那以前为什么会成立反贪会呢？这里让我们来回顾一下。反贪会成立于2009年1月，但它的起源是因为2008年308政治海啸后的体制改革需求。在马哈迪执政22年后，接任的阿都拉以清廉形象上台，并在2004年大选中取得压倒性胜利。但是国阵随后卷入好几宗贪腐事件，包括林甘短片事件、巴生港口自由贸易区丑闻等等，严重打击民众对阿都拉政府的打贪信心，最终成为308政治海啸的导火索之一。阿都拉接着面对马哈迪、慕尤丁等巫统领袖的逼宫，但他多次强调必须先完成体制改革，包括把原有的反贪污局 ACA 转型成更独立、更具有公信力的反贪污委员会 MACC。国会最终在2008年12月通过2009年反贪污委员会法令，并正式成立现在大家熟知的反贪会。但是反贪会成立后，真的有在认真打击贪腐吗？这里就不得不提一提2009年爆发的霹雳州政变。
当时2名涉嫌受贿的州议员在被反贪会逮捕和调查后，在2009年2月转向支持国阵，导致霹雳州民联政府垮台。值得注意的是，他们涉嫌贿赂的案件最终被判表罪不成立。事件发生后，行动党领袖林吉祥就要求时任反贪会主席阿莫赛义辞职，因为反贪会无法成为像香港廉政公署一样的反贪机构，反而沦为替国阵迫害民联的工具。而在政坛盛传国阵酝酿用同样的手段夺取薛州政权之际，反贪会传召时任薛州行政议员欧阳汉华的政治秘书赵明福，以证人身份在位于沙亚南的薛州反贪会总部协助调查。接着就发生了震惊全马的悲剧。赵明福在经历彻夜审问后，第2天被发现沉尸在大厦的5楼阳台。2015年，一马公司丑闻爆发，更让马来西亚在国际上被称为是盗贼统治的国家。时任首相纳吉展开大清洗，瘫痪了针对一马案的调查，撤换总检察长，解散调查特工队，甚至搜查反贪会办公室。最终以时任总检察长阿班迪和反贪会将纳吉户口里的26亿令吉称为沙地王室捐款收场。从此，反贪会就更是被批评为只调查ikan bilis不调查大鱼的政治工具。那么，2018年改朝换代后，反贪会有变好吗？西蒙 1.0 政府上台后，反贪会就迅速重启对一马公司和 SRC 案的调查，并且以前所未有的速度逮捕了前首相纳吉。马哈迪当时还重新委任了被纳吉针对，甚至要逃到美国的前反贪会副主席苏克里担任主席，极大地挽回了反贪会的公信力。但是马哈迪在2019年任命被视为亲阿兹敏派系的前公正党法律局主任拉蒂花接掌反贪会，打破了不委任政治人物的承诺，引发争议。随后，喜来登政变爆发，阿占巴基接任反贪会主席职位，他多次涉及超额持股丑闻，消极调查沙巴探矿准证贪腐案和选择性的政治提控，如今更牵涉企业黑手党丑闻。国家元首苏丹伊布拉辛随后发出严厉警告，强调他打击贪腐的雷达已经全面覆盖所有政府部门，甚至负责肃贪的反贪会也在监控范围内。反贪会被批评是政治工具的主要症结，还是在反贪会的人事任命和运行机制。虽然反贪会受到反贪污咨询理事会等5个机构的监督，来确保透明度，但是在实际运行中，反贪会主席和监督机构的成员都是由首相建议最高元首委任。这种制度导致政治影响难以被排除，因为首相能直接决定反贪会主席的去留。安盛专案、竞选盟等组织已经提出一系列改革建议，主要诉求是将反贪会转型为向国会负责的独立机构，包括反贪会主席的提名应该听取国会特委会的意见，同时每年向国会提交年度报告进行辩论，以提升透明度。改革反贪会是西蒙上届大选的竞选承诺之一，你认为西蒙在下届大选前能做到吗？欢迎你留言告诉我们你的看法。各位朋友，这里有重大宣布，标题党总部的 YouTube 频道已经改名字啦，我们的新名字叫当今约。如今这个资讯自由的时代，犹如春秋战国的百家争鸣，而当今约的约，也就是呼应孔子约，代表着当今大马将继续扮演一把重要的声音。一直在关注我们的朋友，相信也已经知道 Kini TV 中文频道的内容已经搬家到当今约的频道上啦。未来我们只会在当今约的频道上传新节目，所以你一定要记得订阅当今约这个新频道哦。看时事，聊局势，时事局内人，我是思雨，我们再见。